这集是美债 ETF 实战第2集，影片制作时间是2024年6月6日。上集说到我在美债布局中，除了自备的现金，主要是使用质押工具来增加本金。质押部分需要认真研究维持率，只要认真控制好维持率，质押也可以是我们的好朋友。倘若有质押好朋友的相伴，一旦现金不够了，就可以到元大证金及永丰证券搬钱。妥善规划之后，进入股债市场。在借贷买股的过程中，我们只要支付借贷的 2.5% 利息，就可以持续保有股债的部位，让股债部位持续在市场中成长。只要借贷股债部位年增值超过 2.5%， 多于 2.5% 的投资报酬，就是我们认真研究做功课，取得市场先生给予的报酬。我们直接看对账单。上一集跟投资朋友分享，倘若美债持续的盘整震荡或往下探底，我预计以不定期不定额加码方式，逢跌就小加码，持续加到目标的部位为止。我的目标是美债部位台币1000万元。非常幸运的，我们可以从对账单来看出，一直到5月30日为止，美债都还在持续的探底当中。我们谢谢美债继续震荡向下，让我有机会继续加码，并且在5月29日、30日这一波，加码成本还比我原国泰部位的成交均价还低。我比较喜欢左侧交易，越跌越买，越买越开心。我自己由于心理因素克服不了，做不到很多投资高手的一次 all in， 所以我的习惯是有拉回的机会，逢跌就买，越跌越买。由于我的股票部位已经不好，除非再遇到像4月中下旬这种显著回荡，否则股票部分就持续按兵不动。美债部分，虽然我喜欢左侧交易，但近期美国 PMI 数据转弱，美国周职位空缺创3年低点，市场降息情绪重新升温。昨晚刚公布火烫烫的美国 ADP 就业人数，数据是 15.2 万人，预期是 17.5 万人，前值为 19.2 万人。这数据显示劳动力市场正在恶化。接着昨晚还公布 SP 服务业 PMI、ISM 服务业数据，结果 ISM 非制造业 PMI 指数超级强势，创下近期最大升幅，数据是 53.8， 预期是 50.8， 前值是 49.4。数据虽然小冲突，但应该不影响降息大局。加上加拿大已经宣布降息1码，今天就看欧洲央行表演带风向。美债在5月30日时还在持续探底，连跌一整周，结果5月31日开始一路向上到今天。市场先生就是这么有趣，翻脸跟翻书一样快。今天欧洲央行进行降息决策会议，欧洲有很高的几率会降息。倘若欧央确定率先降息，美国后来跟上的机会就高了。倘若欧洲6月按计划步调率先降息，还没买满美债的好朋友，近期大概要准备做最后一波美债加码了。因为看见降息讯号，不得不追涨买定离手，目前终于买好设定1000万美债的部位目标，未来主要就欣赏波动，耐心看市场表演了。这边是近期美债正2的布局。我们知道杠杆型 ETF 在波动市场中会损耗，由于杠杆型 ETF 提供日回报的倍数，在波动市场中，负回报会对 ETF 的价值产生不成比例的影响。例如，市场连续2天分别上升下跌相同百分比，但杠杆 ETF 的价值将会下降。倘若开始进入到降息循环，相信美债的趋势会是缓步向上的。我们知道美国降息之路还很长，肯定是慢慢降。今年小降，明年中降，也许后年遇到经济衰退才大降。降息之路还有一段不短的路要走，所以我个人看好在美债向上的趋势中，持有美债正2或许是不错的选择，因此布局一部分的美债正2。我设定持有10到 20% 正2部位，看能否提高美债报酬率，然后等待下波中大型景气回调，股票大跌的时候，届时债券涨股票跌，生龙摆尾来卖债券来买股票。我们使用资产配置、股债平衡概念，周而复始的操作，循序渐进的膨胀资产。在买正2之前，我们留意一下 ETF 正2的内扣费用。国泰美债正2内扣费用1年是 0.86%， 元大美债正2内扣费用1年是 0.96%， 所以我选择用 00688L 国泰美债正2来布局。我的股债部位，股息现金流已经完全可以 cover 全部借贷的利息支出，加上质押部位维持率控制在 250% 左右，算是非常的安全的位阶。倘若真的遇到中大型股灾，质押的维持率不够了，身上现金也不够补，我也可以卖掉一部分的美股部位，来把质押的维持率补上去。我目前美股部位大约有660万台币左右，美股部位完全没有使用质押，等同于是约当现金，随时可以变现来使用。比如我质押维持率缺口是20万台币，我可以卖掉20万部位的陆概股阿里巴巴或陆金所，取回20万的台币，不到质押的系统里即可。我们美债部位已经走到最后一里路，买好买满之后，最后就是耐心等待。这里我们更新美债实战部位。当初看完怪老子影片后，2022年2月开始定期定额美债，台股布局富邦 00696B， 美股则以特佐为主，台美两边同时设定定期约1年时间，台股部位布局约65万。
每股部位约80到85万，共约150万元。由于身上可动用现金部位早已不够用，研究好质押工具后，才陆续的增加美债部位的布局。目前整体布局部位到达台币1000万元。这里需要特别说明一下，这一波美债布局是以20年期的为主，因为在降息过程中，存续期间越长，降息上涨幅度越大。但是经过这一波降息循环之后，美债一旦获利了结，未来美债部位的回补，我会调整成10年期的美债为主。在资产配置中，为了降低股债配置组合中的波动，使用7到10年期的美债，波动只有20年期的一半幅度，如此。当我们下次再遇到2022的暴力升息、股债双杀的情况，美债的防守威力才能真正发挥出来。倘若您有追踪巴菲特的债券部位，可以理解到，巴菲特的债券布局都是以短年期为主。这一波降息循环结束之后，美债部位我会调整成7到10年期美国公债。好的，以上是我们这个月美债实战布局更新，下周我们会进行全账户实战布局更新，各位朋友请继续看下去。这里是实际的对账单，富邦美债20年布局20张，国泰美债20年布局145张，其中95张在元大证金质押，元大 AAA 公司债布局68张，中信高评级公司债布局30张，美股凑布局277.42590股。我们持续温馨提醒，质押借贷必须认真研究维持率，清楚了解自己投资的风险承受能力，适当的使用，才不会遇到股票大回荡时措手不及。倘若是一个全部是股票的质押系统，把维持率设定在300%是比较安全的，即使股价腰斩，维持率还有150%。元大证金断头下限值140%，永丰证券断头下限值130%。我目前质押维持率是控制在250%左右。由于我是建立股债平衡的质押系统，即使是遇到2008年的大盘下挫5成，也不太容易碰到断头下限值140%。我是经过审慎评估风险承受能力，加上已有完整投资计划的情况下，才开始使用质押工具。温馨的提醒各位投资朋友，质押维持率非常重要哦。我们使用资产配置的概念，使用股债平衡的质押系统。如果股票上涨，不会因为满手债券空手股票而患得患失，还可以因为股票市值增加，继续跟银行借钱出来买债券。如果经济衰退或金融市场失序，造成股票下跌，此时因为降息就经济的预期，债券会上涨。这个时候可以卖掉涨高的债券来买跌升的股票。整个过程，股票下跌，债券上涨，整户市值不变。如果股票下跌的速度比债券上涨还快，而有维持率偏低的风险，只要卖掉一点点的债券去还款，或者用没有质押部分的股票补充当分子，来拉高维持率就可以了。谈到使用股债平衡来资产配置的概念，我们可以学习一下缺右上老师好书里面有学到了资产配置。我在2020年学习股神默默在做的事，获益良多，推荐给各位投资朋友。有兴趣的投资朋友可以去买或者到图书馆借来看都可以。这边重点过一下股神默默在做的事这本书的重点摘要。透过这本好书，我们可以了解到成功资产配置基础与操作，未来黑天鹅频率会增加，移动到对的方向，做好准备，将可以在黑天鹅来临的时候，适当的布局和应对，放大自身的资产。书中推荐一定要参与美股市场，巴神说过，还有我们也知道，美国市场绝对是最适合投资的资本市场，所以不管是长短期的投资，美股市场都一定要在你的配置之中。书中介绍资本配置和资产配置，多数人应该都不清楚其中的差异。资本配置是把钱用在刀口上，将资源用在最有效位置。资产配置则是透过负相关的投资组合，来避开同涨同跌的危机。比如股债在85%的时间都是负相关，同涨同跌的时间只有不到15%，股债配置就是最标准的资产配置组合。学会建立长期获利的投资股票部分，最简单的方法就是买美国标普500，或是执行 ETF 元大台湾50。债券部分，可以考虑使用EF美国年期公债，配置比例可按教科书建议按照年龄来配置。比如说40岁的投资朋友，可以配置40%债券部位，60%的股票部位。随着年龄的增长，债券部位可以慢慢的加大，降低股票部位，减少投资组合波动，让投资更安心。使用美国标普500，比如 SPY 货物，以及美国7到10年期公债，比如 EF， 进行股债共舞的配置。即使2008金融海啸大盘跌幅超过50%情况下，股债共舞的投资组合当时仅下跌16%，安心的守护您的资产，让您投资抱得更安心、更放心。资产再平衡，因为没有一个资产可以永久独领风骚，建议每年度做一次资产再平衡，把股债的比例维持固定，纪律性的逢高减码，维持好股债设定的比例。谈到风险控管的话，安杰丽娜·裘丽示范了一个例子，知道自己是高乳癌风险患者，为了预防乳癌的发生几率，只要提前进行预防手术即可。
我们都知道风险，但多数人选择逃避。倘若我们知道风险控管，早点行动就可以降低风险。学习资产配置，提早防范黑天鹅的到来，就可以高几率的避开风险，让我们持续在股海中立于不败之地。我们做了小结，资产配置是进可攻，退可守的好策略，与我个人存股心法不谋而合。投资要成功，资产配置占 91%， 选股能力占 5%， 进场时机占 2%， 其他仅占 2%。由此可知，敢不敢放大部位下去投资，本大利小利不小，资产配置可以起到非常大的帮助。我们不能为了逃避风险，就把多数资金变成闲置资产。只要敢放大部位下去投资，时间复利会把微小的报酬率差距放大成倍数的成长。投资就像减肥，比纪律，比耐力。我们只要懂资产配置，我们有很高的机会可以持续立于不败之地。别为了逃避风险，就把资金变成闲置资产。我们的影片支持充足，请耐心听完免责声明。由于分享的理财手法是我个人理财的操作与分享，请加上自己的独立思考和判断。倘若跟单操作一次审慎评估后的决定，需盈亏自负。投资理财有赚有赔，申购时请详阅公开说明书。这是慢慢变好越来越好频道，传递理财知识与幸福。如果您有在分享内容中有所收获，请您不吝帮我们按赞、订阅加分享。希望每一期节目都能与您相遇。我们下期再见。